这是1982年关之琳和王国金结婚时和父母的合影。当年20岁的关之琳嫁给了38岁香港金融公司总裁王国金，两人认识不到2个月就在美国拉斯维加斯注册结婚。父亲关山一再阻止，但还是无济于事，最后还是妥协并出席了女儿的婚礼。谁也想不到两人结婚半年不到就离婚了。